同步电动机与三相感应电动机优缺点比较。优点，在允许负载下，转速可维持同步转速，可调整基石电流来改变功率因数，效率较高。缺点，无法自行启动，负载剧烈变动时会产生追逐现象，需交直流2种电源，构造复杂且价格昂贵。同步电动机之运用，驱动固定转速之负载，如电动发电机，可以改善线路功率因数。因电力负载大多为电感性，故可在受电端设置同步电动机，并使其运转于过继状态。由于过继状态为电容性，故又称为同步电容器或同步调相机。可以作为计时记录装置驱动器，常见的有磁支电动机以及磁阻电动机2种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个例题：某工厂的负载总市载功率为1000 kVA， 功率因数为 0.6 落后。若要装设同步调相机，将其功率提高至 0.8 落后，且负载总时功率维持不变，试求同步调相机需提供多少 kVA。由于工厂总市载功率为1000 kVA， 功率因数为 0.6 落后，故此时之负数功率为600加 J800， 也就是实功率为600 kW， 虚功率为800 kVA。此时欲将功率因数从 0.6 提升至 0.8， 所加入之同步调相机之虚功率将为实功率 P 乘上 tangent θ1 减 tangent θ2， 代入即可得到此时同步调相机所需之虚功率为350 kVA。